就是我就是我们也说我们来自广州嘛，广州都没有不会下雪，就是也就是没有那么冷，来这里就是周围都是粉妆玉砌，就原来这些词语只在书本上面看过，这次就是身临其境，真正的知道什么叫粉妆玉砌，什么叫银装素裹，然后能在一个那么特别的地方举行这么特别一次婚礼，真的是终身难忘，非常有意义吧。因为一般婚礼都是可能是在教堂啊，可能是中式婚礼啊，不会像我们在这样大露天底下有这么多人，可能是全国的观众都会看到我们这个见证我们的爱情吧，反正比较有意义。时刻我们的冰雪雪花再一次响起，无论疾病与健康，无论疾病身心相爱心一同，那个他不见他你就是我唯一，永远永远不要怀疑，我把你当作我的空气，如此心李成。This Lemon Moss, the 33rd Winners International Ice and Snow.